左手国补，右手国五折。陶阳家电实验室带你用最美妙的价格买到最合适的家电。在国补的持续发力下，今年618已经可以预见的是，注定要掀起一场价格战的腥风血雨了。具体能激到什么程度不好说啊，但我认为最激励的一定会是扫地机器人市场。如果有看过陶阳去年双11扫地机器人选购的观众朋友们，可以拿去年的配置来跟今年做一下对比，你会发现啊，去年的高配款放到今年618，大概率也就只能成为性价比的款式。那么在这类市场的变动下，作为消费者，我们该如何去实现利益最大化呢？本期视频，陶阳将会给你带来618最全面的扫地机器人盘点。关于扫地机器人选购的注意事项，在往期视频里面我们已经说的差不多了。如果有新来的小伙伴，可以去看一下陶阳24年的双11扫地机器人选购攻略。这里我们简单给大家讲解一下今年扫地机主要的迭代方向。我认为啊，拖布设计是今年到目前为止扫地机行业迭代最大的领域。截止到去年双11，市面上主流拖布有3种，分别是平板式、旋转式以及滚筒式。首先是最早的平板式，可以理解为啊，就是在扫地机器人的底下粘了一块拖布，清洁时通过机身向下去加压，进行反复的擦拭和高频的震动来去除地面上的污渍，清洁效率并不高，而且需要频繁去拆洗拖布。到旋转式则有了些改变，虽然本质还是粘拖布，但是会转动的拖布由2套圆盘拖布组成，转了圈反复擦，能够适应多样复杂的清洁环境，清洁效率会有一定提升。再然后呢，就是滚筒式了，它解决的其实是以脏拖脏的问题。旋转式、平板式一块拖布擦到结束的方案，在使用过程中会逐渐变脏，如果不及时清理，就会越拖越脏。但滚筒式可以实时清洁拖布，节省了不少的麻烦。那今年呢，各家厂商又在滚筒式的基础上推出了升级款的履带式，将滚筒的拖布加宽到了形似坦克履带的样子，相对增加了和地面的接触面积，能拖得更干净，极大去提升了清洁效率。大概了解了迭代的方向，这里我们将各品牌的扫地机划分为旗舰、高配以及性价比款式，来给大家盘点一下如何选购。现在看到旗舰款，这4款机器基本都是目前扫地机业内最高水准的。第一款是追觅的 X50 履带款，作为追觅今年的旗舰新品，它延续了往年追觅产品一贯的内卷策略，在升降式雷达、双机械足越障方案的基础上，将最大吸力提升到25000帕，目前业内吸力最高的一款了。拖布方案采用了今年主流的履带式拖布，履带外扩可拖边角，配合45度活水实时洗地加腔内强力刮条，能做到一边强效清洁地面，同时一边清洗拖布，还有实时检测功能，保障拖布随时可以处于洁净状态。此外 ，X50 履带式还升级了双仓清洁系统，新增一个多功能清洁液仓，可以按需增加宠物除臭液，对有宠家庭更加友好。自行洁这一块还将清洗温度提升到了100度的高温，能够有效去除厨房油污、异味细菌。整体来看，追觅 X50 Pro 履带版可以说是今年配置最全面的一款扫地机了。不过履带式拖布作为新技术，陶阳认为还是需要一段时间来观察再下结论。各位小伙伴如果预算充足，想要体验尖端科技的，可以大胆尝试一下。第二款科沃斯 X9 Pro 依旧是沿用了科沃斯上一代 X8 Pro 的滚筒活水洗涤方案，虽然是16600帕的吸力有点不够看，但配合上独特的 BLAST 飓风吸尘技术，最大风量每秒可以达到16.3升，将洗地机和吸尘器两者的优势集成于一体，清洁能力同样是十分优秀的。像是平时对拖地方面更加侧重，但又觉得推着洗地机到处走很麻烦的小伙伴，可以激情下单了。第三款石头 G30 采用的是平板式拖布，在当下移动滚筒式、履带式可谓是特立独行的。不过22000帕的吸力搭配上强震增压热拖技术，在处理地面的顽固污渍方面倒是有独特的优势。7.98厘米的机身厚度，配合上升降双视觉的激光雷达方案，让 G30 能够轻松进入到床底、橱柜底部等等的低矮空间，有效清洁面积更大，比较适合没法忍受床底积灰的洁癖用户，又或者是宠物喜欢乱钻乱爬的家庭，能够有效保护你的腰椎。第四款云鲸逍遥002，作为各品牌旗舰款式里面最便宜的一款，硬件上除了同样采用履带式之外，并没有太出彩。不过云鲸主打的方向一直都是智能化，逍遥002搭载的是自动驾驶级8核10 TOPS AI 算力芯片，不仅可以轻松识别超过200件的大型家具，更是能够针对不同的脏污、障碍物类型，自动选择不同的清洁方案，一键解放双手。在智能交互方面有一定的倾向，或者是预算比较有限又想体验旗舰机型的小伙伴，可以看看这一款。相对于旗舰款来说，高配段位才是扫地机器人选购的黄金价位段，价格更有优势的同时，还享有媲美旗舰的性能。
这里同样是给大家推荐4款。第一款是追觅的 S50 Pro， 可以理解为去年旗舰款式 X50 Pro 的升级款，最高24000帕的吸力，搭载航天极储能40摄氏镀热水拖地，能够在拖洗过程溶解厨房重油重污，在目前旋转式拖布的扫地机器人中，属于拖地能力最强的一档。基站自清洁温度提升到100度，升降式激光雷达，双机械组越障方案更是常规配置了。基本来说，各项能力都有较大提升。旋转式拖布标配的仿生双机械臂方案，通过边刷、拖布、双外扩实现边角清洁，最低8.9厘米的机身厚度，虽然没有石头 G30 那么夸张，但相较于其余机型来说也是不小的优势了，属于是高配价位段最接近旗舰级的一款扫地机了。除了没有旗舰款那么多的差异化功能之外，硬件配置和功能都是顶配水准，也是我们今年最推荐入手的一款扫地机器人。第二款科沃斯 T80 地保系列产品，可惜的是在机身厚度上没有 T50 Pro 那么惊艳，不过同样是采用滚筒活水洗涤方案，可以理解为 X9 Pro 的轻享版，不过没有搭载 X9 Pro 的风量相关技术。预算稍微低一些又想体验滚筒活水洗涤技术的，可以看看这一款。第三款是石头 P20 Ultra， 作为石头为数不多的旋转式拖布型号，22000帕最大吸力，同样是旋转式拖布标配的扫拖双臂外扩边角清洁方案，还有 7.98 厘米的超薄机身，加上升降双视觉的激光雷达，再加上80度高温基站自清洁，堪称性价比拉满了，可以作为石头 G30 的平替款选购。第四款云鲸追舞 Max， 最高18500帕的吸力，搭配追舞同款的乐落三角形旋转拖布，在外扩进行边角清洁时更有优势。AI 单目识别加上颗粒物传感器，能够有效识别障碍物以及脏污类型，加上最高75度基站自清洁，2700的到手价，主打就是一个内卷，这都属于是用性价比的价格去买到高配机型的。虽然是吸力比较落后，但不妨碍大家闭眼入。最后呢，再给大家推荐几款极具性价比的低价神机，价格从1000到2000不等。第一款石头 P20 Pro， 去年双11创造了光速受氢现象的神机，清洁方面的配置和追觅 S40 Pro Ultra 增强款几乎是一致的，不过今年价格上没有那么美丽，不如加几百块去看一看 P20 Ultra。第二款追觅 S40 增强版，去年我们推荐的高配款，硬件上没得说了，18500帕的吸力，搭配上追觅主流的防尘奥方案，混合式临场双梗刹，同样是旋转式的拖布方案，还有全地形5轮越障功能，有效去解决越障磨损老化加上驱动动力衰减的问题，适合家庭环境比较复杂、门槛、地形起伏较大、需要扫地机频繁越障的用户。第四款米家 M40S， 米家 M40 升级款，23000帕的大吸力加上双刀片橡胶滚刷，采用切割方案来防止毛发缠绕，旋转式拖布，清洁能力基本上是这个价位段的顶配的。另外，这款 M40S 配置了升降式的激光雷达方案，将机身厚度压缩到8.8厘米，能够深入沙发、床底等清洁盲区，不用担心卡困，提升了有效清洁面积。基站自清洁功能也有装配，最高80度的热水烫洗拖布，支持烘干、免去清洗晾晒的繁琐流程。对于米家生态有一定需求的同时又需要较高清洁力的小伙伴，可以选择这一款。第五款云鲸追舞，作为云鲸系列经典款追次升级版，吸力方面升级到了15000帕，边角处理新增拖布外框，双边刷加上防缠绕设计，自清洁方面支持智能识别脏污水平，可以说是赶上时代潮流了。不过追舞的升级款 Max 只加价不到300块，相对来说还是更值得推荐追舞 Max 的。第六款科沃斯 T50 Pro， 8.1厘米的机身厚度是科沃斯系列最薄的机型了，旋转式拖布加上15800帕的吸力，性能配置放在今年地位是比较尴尬的，比较适合小户型家具比较多的，对低矮空间清洁需求高的用户尝鲜去选购。第七款 OKP-L7 堪称是新一代的千元神机，采用的是 DTOF 导航方案，双边刷搭配上一次性的拖布设计，可以适配洗脸巾，同时还新增了地毯清洁功能。吸力方面仅有2200帕，沿用了 OKP 一贯的小吸力加上真空吸力设计，清洁能力方面还是有保障的。如果你只是需要进行简单的基础清洁或者是维护，例如扫除浮灰等等，那么这一款 OKP-L7 还是可以胜任的。到这里呢，本期视频就结束了。我们这一次提到的机型，我们也会挑选一部分在618前端上更加全面的实机评测。感兴趣的朋友记得关注我的账号陶阳家电实验室，有什么家电选购的问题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都会一一解答。最后创作视频不易，大家别忘了一键3连。我是陶阳，我们下期见。